大家好，我是演员郑业成。接下来我要画脸谱啊，这有几个脸谱啊，我会选择哪一个呢？我拿的这个，如果我没看错的话，它应该是张飞的脸谱，好像也不太像，也不一点看不出来太出来，但这个还是很明显的。我刚看了一个，这儿看到这个大月牙没有？这大月牙代表了什么？代表的就是包拯。像包拯的戏有很多，有大龙袍啊，太阴山呀、然后这个铡美案，对吧？就那个大家耳熟能详的这个唱段，什么驸马爷金睛肝胆向上写着包拯，我画个包拯吧，好吧？然后其实我也没有在这顶上画过，而且我也没有画过就是净行的脸谱，因为我原来学的是武生嘛，都是郡办。其实这个有一个旦角的一个脸谱，是跟郡办是类似的、雷同的，但是在这个上面我比我还真的没有过，我就试试看啊。其实实际上画这个包公的时候，好像应该也是先画白，对，也是先画白，先画白，然后铺粉，铺完粉，然后上黑，对，应该是。如果我有说错，请随意的指正我。然后包拯的脸谱其实它是叫黑脸嘛，黑脸，黑色代表的是忠义。好，这个月牙就完成了，其他的就交给你们了啊。那看哪个幸运观众会拿到这个，然后去把它完成，好吗？那我再来一个吧，拿这个旦角的来一个吧。其实一般呢，会先上底色的话，是整个脸上是肉色，但是整个脸的画的话，会比较浪费时间。那我就直接画个眼睛好了，画个眼睛，画个眉毛吧。像我原来在学戏跟唱戏的时候，画过最多的就是郡办和猴脸，因为演这类型的还是比较多的。我那会儿，然后这个黑色的油彩，我们那会儿还会用上一个叫做锅胭脂的东西，它会有一种像类似渐变眼影的效果。基本上这个眼睛就快完成了，差不多还是类似这样。这个男生的俊扮跟女孩子的这个旦角的双面，很大的区分就是在于眼型跟眉型上。男生的眉型会更粗犷更立一些，然后女生的眉型更所谓的柳叶弯眉嘛。类似这样，剩下的交给幸运观众。